就是不用上楼梯儿。关上两扇旧院门，我们就是那一家人。高楼大厦固然好，缺少了你想要的亲情劲儿。跨院就能进家门，躺在炕上才有那个舒坦劲儿。住在楼房踏实好，回家还得要升个电梯儿。远亲不如个近邻居儿，家里有啥那困难的事儿，见面您了就喊一声。楼房您要是住完了，不妨您就来这儿串个门儿。Hello. Hello. 你说你都出国这么长时间了，你怎么还记得我们家地址啊？我就是忘了带护照，也忘不了我追求你行走的路线。能说话吗？心怡，你看，我送你的花。谢谢。心怡，哎，来，坐。那个，心怡啊，我这一段出国，虽然那国外挺好的，那可是我心里啊总是惦记着你。你惦记我干嘛呀？你说这国外啊有那么多洋妞，干嘛不找一个？心怡。你是知道我的，我这个人在情感上是比较保守的，那尤其对我最喜欢的人。那国外我就看不惯他们，有的那外国人认识一下午，他晚上就能上了床。拥抱着你 ，Oh my baby， 你看到我在流泪，你看到我苍白憔悴，让我心碎。行了，你说你出趟国，你怎么学会唱歌了你？这能体现我对你爱的心声吗？你找我什么事啊？你赶快说。哎，来，心怡，你坐。心怡啊，说正事儿啊，我这回啊，在国外待了一段时间，我发现，哎，你如果在国外发展。肯定要比这儿强得多。我出国，我干什么呀？哎，什么都能干啊！再说了，我那边的亲戚朋友那么多，我们俩要在一起干呢，肯定会那个飞黄腾达的。我从来也没想过要出国。啊，对呀，你没想过，你出去，你见识，哎，那多好啊！国外好啊。好啊，那哪好啊？啊，对，他哪儿好啊？就是，你都不知道哪儿好，我去干嘛呀？哎，心怡，反正我觉得，你在国外肯定要比这儿强。再说了，你的英语水平又那么高，那我考虑考虑啊。哎，好，那你可快点考虑啊！别跟着我啊！跟着我，我妈见到非吓死。别跟着我。我呀，呀妈呀，我儿子头发越来越少了，多大了？嗯，你说这要搁过去呀，你都当爷爷了。妈，我这年龄能当爷爷呀？哎呀，哟，我要现在当了爷爷。那还有孙子孙女啊，那咱们中国的人口不得突破个100亿。我是这么说呀，我是你妈，我替你着急，明白不儿子？你啥时候还俗啊？哎呀妈，你看你越说越好玩了，还还俗。哎，我是觉得吧，觉得他这样没合适的呢，这个时机就不够成熟。哎呀，
儿子，不是妈说你，你都熟透了，我跟你说都快楼了个屁的。你说你哥，你说一个不要孩子啊，你呢这不要对象咋的呀，哥俩啊和我们抗战到底呀、啊？啊，我们哥俩怎么就跟您抗战到底呢？他不是这个现在这个情况不就是这样吗？我觉得吧，实在没有合适的也不能凑合，总得挑挑看，对吧？得挑一合适的。我啥看呢？我看你就像王老五。王老五也得挑啊。王老五是得挑，可挑可不能挑这院的啊！妈可告诉你啊，上外边去挑去，啊，挑就挑个，我跟你说啊，会过日子去，别要求光看那长相，那穿戴儿啊，人得好，本分啊。真的，哎，我去吧，我就是。你坐下，你给我坐下啊！我没说完呢。哦，对吗？啊，我回去坐下。哎，我们来信了。张大娘给您信，你收一下。谢谢了，谢谢了。来，您再在这签个字儿。什么呀？哎，再在这签一个字。哪儿啊？这儿。我眼神不好。嗯。好，我这字写不咋地啊。没事。那张大娘您忙，我先走了，谢谢，好吧？哎，世琴呐，世琴，你看水开了，世琴。哎，里里外外呀、啊，就忙活我一个人呐、啊。哎呦！这今儿什么日子啊？你说你向我求婚吧，这地儿也不合适。再说了，我还没有心理上……哎，行了，您别准备了，我就搭把手吧。我这……哎呦，磕死我了！哎呀，哎呀，你想什么呢？你做梦呢？谁做梦了？我看你是快扛不住了。我有什么扛不住的呀？我怎么扛不住啊？真是……你妈呀！听你妈的训话，舒服吧？舒服，哎呀，简直是要命啊！我妈整天啊就在我耳朵边上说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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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哎呀，我恨不得我找个地方，哎，你帮我介绍，你看哪个庙比较不错？我干脆我直接就出家得了。就你还出家呢？等着出嫁。出什么嫁呀？哦，你又想看我笑话呀？哎，你真的帮我想想，真得想个办法，这日子我是没法过呀。行。出家人，花园溜溜去。干嘛溜溜？我跟你说正经事儿啊，这我呢不想在这儿待了，我想出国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你想出国啊？嗯。啊，好啊。很好，出国好，出国你出去以后开阔了眼界，你路自然就越走越宽了，这是个好事儿啊。别老在这儿待着之后你变成大老娘们儿了。可是我要出去了，我就不打算回来了。你还不回来了？啊、嗯。那更好啊，天高任鸟飞嘛啊！我也就是没赶上好时候，赶上好时候我早飞了。你飞哪儿去啊你？我看你就配逮兔子。我这不是逮兔子还没来呢吗？慢慢等啊啊！不是，万一来个大灰狼怎么办啊？再把你吃了才好呢！你别吃！吃你的皮，吃你的筋，吃！本来想逮个兔子，这兔子没逮着又跑了。是是是，俺们没有关系了，都好谈的嘛，是不是？有钱拿家赚，对不对？啊，公司，对，我们公司名字叫天意实业，是是是，一些证明材料暂时还没法给你复印过去，是是，因为我们还没有注册啊。你想啊，注，喂，不是，哎，我可看见了啊，行，你看怎么的，我打你家花了。你要不咽不下这口气，打我！哎，小子，你哥，你看急了，
你打我们家花我还没急呢，你说你怎么就急了呢？我能不急吗？我连谈三百买卖都吹了，理由居然是人家说我像骗子。你看我哪长得像骗子啊？他们竟然说你长得像骗子。嗯，肯定。怎么能这么说呢，天意哥？你看看，我好好看看啊！你看天意哥这脸长得，哎呀，这么强壮的身体，怎么看也不像个骗子。你看，不像。嗯，放心吧。嗯，我现在可以正正声明，我天意哥不像骗子。理解万岁，理解。我就是个大骗子。去，你才是骗子呢！不怎么的，就一个人做买卖，怎么就得是骗子呀？啊，自己一个人做买卖，怎么就不能做买卖了？什么道理都是哦，我听明白了，是不是因为人家觉得你是个个体经营，没什么单位，所以老不相信你？不是，那你有什么不能相信的？我一个人做买卖不也照样做吗？我估计这帮人可能也是让谁给骗怕了，你知道吧？不过也是，你说你现在吧，怎么看呢？也像一个流动摊贩，你没个单位，又没个公司，人大公司肯定不愿意跟你合作呀，不愿意跟你做生意呀。对不对？要这换位思考一下，也是这么回事吗？那不完了吗？那以后我还怎么混呢？凡是大点买卖，人家肯定不跟我合作了。哎，天一哥，嗯，我觉得干脆啊，你自己开个公司算了。我自己开公司？对呀，天一哥，现在开个公司一点都不麻烦。你想，你自己开了公司，当了老板，你就有了公章啊，你自己是法人。任何一个大公司，人家跟你签合同一点问题都没有，比你自己现在当个骗子强多了。对对对对对对，是吧？对什么对？什么骗子？我又成骗子？你这老说骗，我什么时候骗过别人啊？我，不过你这话说的倒对，我要真开了公司之后啊，我出来进去我都光荣。那当然了，岂止是光荣，那简直就是光宗耀祖。你想啊，这你的那些老祖先们一看，哦，哎呀，我的子孙后代们，没有想到哈、哦，到了天意这一代开公司了哈、哦。对对对，我喝出去了，我干了一顿啊。啊，别再呀，开公司，开公司，得了，开公司。我最后再问你一遍，你是认真的吗？很好，出国好，出国你出去以后开阔了眼界，你路自然就越走越宽了，这是个好事儿啊。别老在这儿待着，待着之后你变成大老娘们儿了。其实可是我要出去了，我就不打算回来了。你还不回来了？啊、哦，天高任鸟飞嘛啊！我也就是没赶上好时候，赶上好时候我早飞了。好吧，我同意。哟，你还在写呢？你成天写什么呀？情书啊。情书啊？嗯。你给谁写的？给你呀。给我？咱俩结婚的时候不是光让你给我写情书了吗？这回呀，我给你补上。哎呦，太好了。哎，对了，嗯，红宝，嗯，我跟你商量点事儿啊。嗯。我们单位说要把我调到外地工作。啊？哈什么呀你！我们那边啊开了个分公司，让我去到那当经理。这有点难度。有什么难度？干嘛呀？我舍不得你走。你还是给我写情书吧。我这也犹豫呢，你说我是去呢，我还是不去呀？咋的？要上外地？哎呀妈，这说一出就是一出，这像上外地了，这还没出国呢哈。妈，上外地可能涨工资啊。我不稀罕，真的，我就寻思你放着家的日子不好好过，我发现你这心咋这么野呢？啊，不是妈，这上外地工作可是单位让我去的，我要是不去人家就得开除我。就这么一家啊？就这么一家卖房子啊？啊，你就那么死心眼啊？我看还是你自己愿意去。不是妈，我不对，我跟你说真的，我明白你啥意思。你不想生孩子也行，是不是？咱们明说，摆在桌面上，对不对？妈，这跟生不生孩子没关系。你和这你就想躲吗？怎么不能？我怎么躲了？没关系，你还没关系。行了行了，你别说了，反正你也不是我亲闺女，真的，咱们哎呀妈，管不着，是不是？妈，我这不跟您商量，您干嘛呀？至于发那么大火？
整这么紧干啥不用。烦活。行了行了行了，你该干啥干啥去。一天我跟你净提出一些事儿。隔两天没啥新鲜事儿，我跟你说就得制造点。不生孩子不生孩子，我没了命我也不要，是不是？960万平方公里玩不开你了是吧？非得出国玩的是吧？啊，我出国怎么了？哪条法规我不能出国了？是卫生法还是教育法？假法。你离我那先天干点嘛不好啊？出国旅游那得花多少钱呢？谁说我旅游了？那干嘛？做买卖？我定居。定居？不，这么大的事儿你怎么不告诉我呢？你眼里还有我吗？我这自己也没想好呢，我这告诉您不是更乱吗？就是那个死红果嘴上没拿锁，走漏了风声。我不管你想好没想好啊，你告诉我你为嘛出国？就我交那个男朋友，他是中国人，但是拿了国外的绿卡，这要结了婚那不得出国啊？我告诉你啊，不管绿卡红卡，想出国没门儿。有没有门那是我的事啊，婚姻自由，我要是不想去啊，打死我也不去，我要是想去啊，哎你打死我，哎你打死我。妈，您说您说说道理行吗？您为什么不让我去啊？就因为我是你妈。那您要让我一辈子守着您啊？不是，你一辈子不守着我没关系，你得让我看得见卯得着啊。啊，我告诉你啊，我不同意就是不行。我也告诉您了，我就去。我说不行就不行。我说去我就去。不行不行就不行。就去就去就去去。不行不行就不行。你听我说，你不能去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不是你就你那眼神啊，你眼神不好，你找的人万一在国外把你卖了呢？啊，把你卖了你哭我们都听不见啊。我自己找的人我自己清楚，比你靠谱多了。那不说这个，那就说那个语言问题。你怎么跟人说哪有卖切面的呀？啊，哪有卖面条的呀？你根本跟人交流不上。我住唐人街，一水的中国人。那就更是问题了。那怎么对不对？都是中国人，你出去干嘛呀？啊，你非要跑到地球的另外一边去啊？头冲下活着啊？你去装个洋人你就满足虚荣心了吗？真是，谁装洋人呢？谁虚荣心了？你看看，你真在国外了，人家就不能叫你心仪了，人家把名字反过来叫你心仪丽，这就好听了啊。真的，我采访你一下了啊。你这死活的不让我走，你是不是舍不得我？我有什么舍不得的呀？你都走呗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就是说玩那个什么叫……说清楚了，说大声点，我听得见。我说，你嫁谁你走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没关系。那你就别管我。我不管谁管呀、啊！不行，就是不行啊！不是我那钱又不干别的去，不乱花，我开公司使。那你还不如乱花呢！开公司，是，咱这日子刚过得富裕点，你是不是又想尝尝这饥寒交迫呀？不是，你看媳妇儿，咱为什么现在日子过得富裕了呢？是因为咱有点钱了。可咱想这日子更富裕，咱就得有更多的钱，是不是？那你赚钱去吧，我没拦着你啊。可我现在遇到瓶颈问题了，我没法赚更多的钱，我没法更上一层楼了。上什么楼啊？咱这住的是平房，你上一层楼就是房顶了。行了，你听我跟你说，我问你啊，你想不想住楼房？想不想拥有一个自己的独立卫生间？想不想拥有一个可以睡在落地窗旁的卧室？我知道你想，我也想，可怎么才能达到这个目标呢？咱们就得把生意做大，怎么做大呢？就得要标准化、规模化、集团化，那就得开公司。可是那是咱家家底儿，那存了多少年了？本来留着还买房呢。你拉倒吧，就只你那点钱存着买房子，咱家就算是住上楼房，那也是租的，你信不信？信。那行吧。我回来了。哎，回来了。哎。窗台上有你一个邮件，
哦，来，哎，志杰，你也是的，外调的事儿，你跟咱妈说干嘛呀？这不是找事儿吗？那我不说怎么办呀？哦，难道我还偷着去？是的。哎，嗯，我跟你说，老公啊，哎，看见没有？啊，小说，我的小说发表了，你看，哎，这不吗？这你的小说？这是我写的。看名字没？茄子爱上了土豆。哎呀，哎，这什么名字？什么名字？好名字呗，这名字多有艺术性啊！耶！哎呀，什么？哎呀，我要不能跟咱发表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真没想到啊！哎，你写的文章居然在杂志上发表了。发表了，我没白干我。哎呀，哎。这什么时候写的？什么时候写了？啊，写了好几个月呢，告诉你们。给你多少钱稿费啊？嗯，大概有2000多块吧。哇，2000多块呀！这回好了。怎么着？以后你要不上班的话，就在家里写文章，每个月呀，啊，也能挣个18000的呢。咦，怎么样？褶子了吧？啊？就你这小心眼，你还跟咱妈斗？那老太太火眼金睛的，我跟你说，你张个嘴能从你嗓眼看到阑尾去。那我不是为你好吗？那新姨要是出嫁了，她那房不就可以给咱们了吗？你就可以开公司办公了，这一个月省1000好几的租房钱呢。我就是开公司，我也不能在这院儿，就这破房子，顶多当个仓库使。当仓库也好，那咱能省点就是点，是不是？不是有你这样当姐姐啊？那我能怎么着呀？哦，那以为我反对，那心仪他就能不出国呀？咋的？你辞职了？啊？不是，妈，您不同意我辞职啊？我啥时候同意你了？啊？你看这又赖上我了，这我妈我没赖您，嗯，妈，反正我这职也辞了。这是我新生活的开始，这叫什么新生活呀？那你说以后你们日子咋过呀？那就光红宝一个人赚钱呢？什么呀？妈，我也能挣钱，我在家呢，我能写东西啊。你写啥呀？我啊，在外边支个小摊儿，代写书信呢。妈，我写小说啊。人家杂志社可约我的稿了。行了行了，哎呀，我还不小小说啊。行了，你爱写啥写啥，我不管了，真的，你爱咋咋。妈，我跟您说，我以后有时间了，这毛衣我给您织。哎呀，帮您做家务呢。我呀，闲不了那福，哎，你给我搁着，别给我支钱，自己管好自己吧，真的少管闲事。好好好好好，哎呀，这高人一出手就是不一样啊！老将出马一丁俩，有你这个能人帮我，我想不挣钱都不行。哪里，还是你自己有这个能力嘛！行了，翠花，你就别夸我，我属于赶鸭子上架的。等你啊，做大了，我来给你打工。好，热烈欢迎，由你来，我跟你说，咱公司就越做越火了。哎，对了，翠花，你也帮我分析分析，就是咱们公司啊，究竟现在最缺什么？哎，嗯。别的，其实经验你都有，嗯，最缺的就是人才。人才，嗯，哎，不过我觉得我现在应该算人才了。你看我不管说360行干过吧，但我这180行也干过。是哪行都干过，但是哪行都干不精。分析得很准确，小鬼。说实话，这么多年啊，摸爬滚打的。也吃过不少亏，这些经验都能吃亏中得来。那你现在的情况呢？最适合开一家中介公司。对，中介公司好，一手托两家，拼缝挣钱。哎，这我最内行。挣完甲方挣乙方，两边挣。经你这么一点拨，我决定了，从今以后我江天翼就将成为所有公司的业务员了。哎，这挺好，不用投资。那就这么定了。行行行，好好努力啊。好的好的，我送你出去。哎，好好，哎，嗯，有什么情况给我打电话啊。哎呦，翠花啊！少爷，我给少爷请个安。还请什么呀？真没想到你怎么来了啊！天一让我来给他出点主意，弄个策划。哎呀，天一哥，
这么有文化的人给你出策划书，你的公司肯定得火、啊，借不借啊？哎呀，都是朋友嘛，帮帮忙是应该的。哎，那你得跟他要分红啊！别胡说八道，人翠花是我请来的高级顾问。哎呀，高级顾问，天一哥，我头一回发现，你太有能耐了，是吧？你没发现东西还多着呢、嗯。那怎么着，红哥，你准备加盟我们公司啊？听听啊！怎么着？加盟我们公司、啊？老板的气氛马上出来了，是不是、啊？我加盟公司我能干什么呀？干的多了，干个什么，什么营销部主管呐、啊、什么的，保安部主任什么都行。我跟你说啊，现在加入你算是创始人之一，哦、哎，到年底有分红的，真的啊？要有分红啊？对对对，那我肯定得加入，加入是吧？对对对，但是当创始人我们有个条件啊。你得先注入点资金，就是先给我点钱哦。我等我挣了钱了，我就给你分给你。嗯，挣不着钱呢，就以后挣钱再分。哦，出点钱，对对对对，那我就我等你这公司吧，业务扩大了，火起来之后，我当创始人。啊，翠花，那个我还有点事儿，想请你帮帮我的忙。我能帮到你啊？你能帮我？那去吧去吧去吧，我放假了。护照、签证都齐全了，就差飞机票了。给我，我不给，给你再帮我撕了，我才不给呢。不是，你怎么还跟这个糊涂拉拉扯扯的没完没了呢？啊？我不给你户口本，我叫你登记。我去美国登记，美国不行我就不登记了。你跟我赌的哪门子气呀、啊？妈，我没跟您赌气，我就是想嫁出去，我嫁得远远的。不，你嫁人也用不着这么着急呀、啊。因为我等够了，我不想再等了。你等？你等谁啊？等红国？他有什么用呢？哎呦，妈，我跟您说，其实糊涂人也不错。我去了之后，我会常回来看您的。明天我就给您买电脑，咱俩天天视频聊天，您天天都能看到我啊。哎呀，闺女啊，我都让你给我弄迷糊了。到底怎么回事儿？你这是，啊？哎，看起来真应了那句点了，叫女大不中留啊。妈，溜来溜去，借缘臭啊。在意他，你就直接告诉他你喜欢他呗。我是想告诉他，可是我说不出口。他那个人，哎呀，翠花，你越来越漂亮了，你看，哎呦，我最喜欢你这双大眼睛了，会说话。走到我屋里，咱们慢慢的聊啊。走走走。这混蛋。喂，我想好了，我就跟你去，而且我明天就住到你家去。我不管他们同意不同意，我就和你去了。哎，心仪，哎，心仪，你怎么了？红哥对你甜言蜜语的怎么样啊？他没对我甜言蜜语啊，其实是我找你，我想跟你聊聊红国的事儿。我告诉你，
红国跟我没关系。哎，他怎么可能跟你没关系呢？你以为他跟我有关系啊？其实他刚才拉着我就是为了给你看的。给我看什么呀？你们俩就是要结婚，都跟我没关系啊。不是，我怎么可能跟他结婚呢？啊，其实红国都告诉我了，你要出国了，他心里特难受，受尽了煎熬。他受什么煎熬？我说你找我就是为了当我的面给红国打电话，有意思吗？喂，哎，红国吗？是我。哦，翠花啊，什么事儿？啊，心仪明天就要出国了。哦，我那就走呗，跟我能有什么关系？怎么能跟你没关系呢？是不是啊？你都这个时候了，你心里有什么想法就都说出来吧。啊，哎，我能有什么办法呢？他要出国，他要嫁人，我又不能拦着他，你说我凭什么呀？你不是说你喜欢他吗？是啊，我是喜欢他，可是光喜欢有什么用？他又不知道。那你就当面告诉他呗。你是不知道，当时是我跟他提出来要分手的，你说现在我去怎么跟他说呀？哦，我直接跟他说，李心怡，我喜欢你，我爱你，你嫁给我吧。你知道吗？这些话我只能在我的心里头说，我一见到他的面，我就说不出口。我们两人中间呢，就像是隔着一层玻璃，互相都能看得见，可是永远都凑不到一块儿。我想，我啊，接着说。啊，哦，那个。你好，说呀，你把心里话都说出来。好，我说，我是那个出国，国外是不是特别冷啊？你能受得了吗？哎呀，你看着我啊，哦，就当心仪不存在。哦，心仪明天就要走了，把你心里最想说的话都说出来，说。李心仪，我喜欢你。你对着我说，啊，对着我说。哦，好，我对着你说。说，我对着你说。心仪，我喜欢你。还有呢？还有啊。啊，我爱你。还有呢？还有啊。祖国万岁，早睡早起身体好。不是，最重要的一句。啊，最重要的一句。心仪，你嫁给我吧。大声点，大声点，大声点！啊，好，我心仪，其实有句话，我一直都想跟你说，可是我一看见你，我就说不出来。现在我敢说了，我要告诉你，李心仪，你嫁给我吧。妈，您到底同不同意我和红国的事儿啊？不是，我没反对啊。那不行，我要您亲口说那两字儿。哪两个字儿？无奈、凑合、将就。啊，怎么着？我就不明白了，您就为什么不说同意呢？你明白不了啊。妈，您说红国从前吧，他游手好闲，您不同意吧也情有可原，可他现在啊，重新做人，痛改前非，先跑火车又当记者，哪点配不上我？这正经根本就没在红国身上。那在哪儿啊？你呀，在家里头那么胡烦，那么无法无天，我都能让着，知道吗？因为我是你亲妈。这我从来没怀疑过咱俩的血缘关系啊。这跟我和红国有什么关系啊？这个张亮他不是你亲妈，这我没说他是我妈呀。这他要是我妈，
哎呀，那怪可怕的。你还知道怕呀？啊，我的闺女，那张大娘打几根她就看不上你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这也怪我，我的确谈不上什么贤妻良母。就是嘛，你不对老太太的心思，懂吗？你嫁过去，三天一大吵，两天一小闹，你一听一喊起来，不是你受得了吗？啊，他不，到时候你说我是管是不管，啊，我不管吧不合适，我管我就得跟他对打。没那么厉害吧？没那么厉害，你哪？听见了吗？我这都是为你好，闺女，你自己好好想想吧，你动动脑子啊。哎，对了，今天有一个老姐妹病了，我得去看看去啊。你跟你姐姐回来，你们弄着吃饭吧，听见没有？妈，你说你。到底觉得心仪他什么地方让您看着不顺眼？我还不了解他，我看着他长大的，啊，好吃懒做呀，嘿，你还要他呢？不是妈，那你看，我们俩不是青梅竹马吗？对不对？而且他吧，我养着他不就行了吗？你养着他？啊，你们两个都是老小，啊，你们会踏踏实实过日子吗？怎么不能踏踏实实过日子？大不了把她娶过来之后，我们俩就好好过呗。哎呀，妈问你，谁做饭？那谁洗衣服？谁缝缝补补啊？谁去买菜？在家里家外谁收拾啊？外头有个事儿谁去？那你想啊，她要是上了一天班啊，特别累啊，回来之后她不想动，那我就干呗，也没什么大活，不就买个菜、做做饭、洗洗衣服啊，收拾收拾家。哎，我还能缝缝补补啊，这些活我都能干。哎呀妈，咱不是娶个媳妇儿吗？对吧？又不是来找了一个佣人，咱不能拿她当那丫鬟使唤，这又传出去了，多不好听啊，是不是？哎呀，儿子挺孝心的呀，啊，他干啥呀？那他，妈问他干啥？他嗑瓜子儿，看着电视，啊，东家长西家短啊，上外去唠嗑去，吃着你，喝着你，啊，打着麻将花着你，啊。是不是？哎呦妈，你看你说的还一套一套的，这也没什么，多好玩啊，是吧？啊，孝心他比孝心我好啊。这样没有妈，你看妈只有您一个，对不对？我肯定要好好的孝敬您。嗯，那好吧，那你就什么时候愿意娶她呢，你就把她接过来。真的？哎呦妈，你答应了也太好了。不，你别管我叫妈，到底是。哎呀妈，你看你好妈啊，别妈妈的，你好好做做，我明告诉你啊，只要妈喘这口气儿，活着这一天我就不允许你把她接过来。哎呀妈，哎呀，不干不干，闭嘴。干嘛呢？嗯，我看看，我看。哎呦，这本子上都是人名啊！哎呀，这都是我那些客户，别看了，别看了。那怎么名字后面都画个叉啊？都死在你手里了？什么死我手里了？都让那帮小姑娘给抢走了。得，你给人家呛行市了。哼！你这孩子啊！你说你有事儿没事儿啊？你没事你去去去，你一边蹲着数蚂蚁去啊！你别在这儿碍事儿，走走走。我有事儿，有事儿。我这不是想让你帮我想想，什么工作最合适我？哎呀，咱家二小姐打算找工作了。哎呀，我可得吃完洗面去，太阳打西边出来了啊！哎，姐姐姐姐。你不损我，你心里不舒服是吧？我就是想上班。咱这是为什么呀？啊，是钱不够花了呀，还是饭不够吃了呀？我为了我和红国。哦，我知道了，
你是想重新做人，迈过张大娘那道门槛是吧？哎，恭喜你答对了。妈，您觉得这有必要吗？有必要，让你爸爸跟你们一块儿去洛阳。干嘛呀？你也怕我爸丢了？哎呀，我也不是说呀，你爸丢不丢我不吃紧，我跟你说，你们要孩子这是最重要的。哎，今儿我这耳朵可好着呢啊！什么叫我丢不丢没事儿？这什么叫孩子重要啊？你让你爸，老头子，嗯，你给讲讲老陈讨论的事儿。好，我给你们说说。这是民间广为流传的一个故事，说老陈的儿子结婚10年未有生育，全家上下那是焦急万分。忽一日，老陈夜间偶得一梦，梦见一连串的阿拉伯数字，于是拿着阿拉伯数字就买了彩票，中了500万。去，你爸出。老陈一觉醒来，一琢磨，这数字像电话号码啊，于是打过去一问，是一座观音庙，供的是送子观音。他儿子就去了，去了以后，他儿子就生了个儿子。啊，是怎么回事？所以啊，你们得去，你们也到洛阳吧，去那个拜那个送子观音啊。妈，那都是封建迷信，知道吗？那不是真的。那陈爷爷胡扯呢！哎呀，管他真不真的，这不有病乱投医吗？啊，妈，要真是烧烧香、拜拜佛就能怀孕了，那医院就别开了。你说的，你这孩子还不相信，你也有能耐，是不是？你就生个一男半女的，你看没能耐，你说没能耐，我跟你说去，就得去拜去。行，我们去，反正呢，我也该歇年假了啊，咱们让石琴也请2天假，跟咱爸一块儿去。啊，那行，明天我就买火车票去。我们爷儿仨直奔洛阳。哎，我也得看看有没有管下棋的神，我也拜拜去。没有，没有啊。那我坐那儿让别人拜。赵钱我看看。哎，好嘞。行，简历我先收下了，完了有事给你打电话。谢谢啊。好。哎，下一个。排队怎么进去啊？哎，这人。会会计吗？会。会文秘吗？会。专家我看看。哎，金花你在这干啥呢？我这正招聘呢，那别捣乱。来下一个。等会儿面试呢还啊？来，我看看，我给你参谋参谋啊。我这不是开公司了吗？我想整个文秘，完了帮整整账，是吧？帮打理文件什么的。这张简历上还都有相片啊。哎呦，都是不到24岁。一水的妙龄女子啊，你可真是个会挑的呀！啊，我考虑是这么的，你是女孩心细吧？另外她年轻，加班累点啥的没事儿。你想想，长得漂亮，天天围着你转，是不是？不是你。
亲人笑脸，幸福就在你身边，哦，幸福就在你身边，你身边。